Hello， 新闻地观众大家好，我是 Max IPSS 的 founder。我們 IPSS 的理念呢，其實就是 Clothes can be your second skin， 由用家的角度出發，加入一些 technical 和一些、muscle cut 的一些剪裁，令到這件衣服更加 suitable for 每一個人樣。我們新季其實叫做 Scavengers 的 background 的故事，就講了一個、未來的一個科技發展得很強的地方，它背後的一個陰暗面，就希望可以怎樣可以一件衣服去 suitable for 他們整年的活動，即是例如是我們一些可以拆手袖或者拆長褸變短褸或者長袖變短袖的一些 details， 一些 manus 的磁石的扭扣的一些這樣的 technical 的 details。 我們 IPSS 的風格類似 functional 再加一些機能風格和一些 futuristic 的一些感覺，客人或者其他人在我們每一個不同的 season group together 的話，就可以了解到我們整個 brand 的 image。因為其實嗰陣時，其實我本人讀書嘅時候都好受、日本嘅一啲漫畫影響啦，即係可能係阿基拉啊、童夢啊，或者係 Gans 啊，一啲好、未來感嘅一啲嘅動畫或 image 啊，或者係佢哋一啲armor 啊、machine 嘅嘢咧，好 inspire 到佢，我點樣去 create、futuristic 嘅電影啊，好似 Cyberpunk 2077啦、啊，咁我都想用時裝去做翻一樣嘅事情，就好似一個故事形式，每一個 season 每一個 character 去介紹，令到大家慢慢去了解我哋個 brand 背後嘅一個 image 同埋一個故事，咁展示俾大家。我覺得香港的潮流其實很依賴外國的品牌輸入，即可能、香港的人會比較喜歡一些、日本、美國的一些潮牌、想以我們自己作為標準，希望以一個低的門檻即 set up 到一些、high quality 的東西，給到其他人可以嘗試到一些不同都沒有那麼單一的風格。可能香港的人就比較怕自己很突出，所以他們的 dress up 其實都比較commercial 多少少，怕自己在人群之中太突出， dress up 是好像 promote 我自己的一個個人風格出去，而不是我穿衣服不是穿給其他人去看去滿足去理，是我自己 present 我自己一個內在或者我的情感，令到大家由 dress up 認識到我這個人是跟其他人一樣。香港的潮流是的確是有些單一，可能在外國一些日本、Tokyo 或者是 Paris 的話，其實他的人的 dress up 其實是會表達到他自己的一個個人的一個風格，其實是 present 緊他自己去俾人哋，同埋香港覺得自己應該要成為大眾嘅其中一個人，其實係有一個文化嘅差異，整個嘅 fashion 嘅 industry 就會有少少單嘅影響。的確是困難的，但其實會更加享受的過程，即好像我們、IPSS 的，我們是 SS 即是一個軸心，其實我們是想以我們牌子成為一個軸心，再以我們的故事去吸引人們去了解我們或者喜歡我們的，其實我挺喜歡這個的過程，可以我 create 了一個世界觀去令到人們有興趣 sell soup， 他們會去買我們的 product， 就代替我們去 promote 給其他的人， even 是其他國家可以認識到我們的品牌，將來不會只是吸納一些外國品牌，而是 promote 我們的 local brand 去外國。如果做實體店的話，我們暫時就沒有這個考慮，其實我們會想 focus product development 上面的，因為我們做的剪裁啊，其實會比可能坊間上面大眾的品牌會比較更加複雜，我們每一個版的 details 啊、所有細節啊、剪裁啊、cutting 啊，都會是花費很多時間，那我們都想將我們的牌子 focus 回我們 product development 上面。欣賞的我反而是一個歐洲的 designer， 是啊，叫 Arthur Flop 的，他是 create 的東西就是很符合人體的工學，其實他的 design 是非常複雜的，他怎樣可以、由很多個 pieces 去變成一個很活動性能很 movable 的一些 design 呢，其實是一個很困難的東西，所以我們 create 為什麼我會想衣服是好像我們第二層皮膚呢，就是想希望他活動的同時很貼合你的皮膚，他會穿得很舒適，